70公斤哑铃当然是小菜一碟。他是李庆元，103年全国武状元大赛裁判。能够长期维持这样的身形，李庆元认为自己每天2小时从不间断的练习当然是关键。不过在练习之前，一定要先确认运动目标以及掌握正确概念，这样才能达到最佳的效果。你做那个会不会表出来？然后记得你的脚不要变成这样子，不要内八是吗？不要内八，然后脚尖尽量都是往前，往前，好。然后我们蹲下去的时候，就是尽量屁股尖下去，屁股大腿碰小腿，要多低？大腿碰到小腿，大腿碰到小腿。为什么要先确认运动目标呢？因为像他练武是兴趣，同时也是工作，因此要加强了训练，绝对和大家不一样。但是对于多数人来说，健康的身体以及漂亮的身形应该才要是追求的目标。那该怎么做才有最好的效果呢？或许健美这个概念可以帮助大家全面又均匀地练身体。古时候他没有相当多的器材，他可能就地取材，就石头。他们的观念很简单，就是我想让我的肌肉强壮一点。的确，回归到健美的本质后，会发现这项运动的训练方法确实是可以满足媒体的要求。像这个硬举，只要有教练在一旁指导，想有美背以及逆大腿绝对不难。如果很有用到两样，深蹲跟硬举，硬举是最主要就是这个臀大肌，它跟后背跟手多少跟下背肌肉带到。是算一个很不错的一个运动。至于要是像吴小涵以及小姿，为了要在拍照时更加有线条美，身体的每个部位当然都不能放松。因此，健美运动中针对胸部、上、中、下三个不同部位的训练，对他们来说就是一大帮助。至于像这样的重量训练，李庆元认为关键不在于能举起多重的哑铃，反而是过程中姿势正不正确，做对了不用多，几下就会有效果。健美就是一种强调肌肉线条的运动，正确练习之后，不光是能变好看，同时也能控制体脂率，想要达到力比美一点都不难。